这是一款非常特别的无线麦克风，它带有这个声卡的功能，它上面有一些按钮，有一些特效声音，比如说掌声、笑声，还有那个救命！现在在市面上啊，出现太多的这种无线的麦克风啊。以我现在录影为例，我现在是用 Rode 这一支麦克风。那除了 Rode 之外，还有很多的品牌也有出这种什么手机的麦克风啊，那种无线的都有。那我今天要介绍一款比较特别的，就是很少在台湾看到的这一款领夹式的麦克风。这个麦克风啊，它是无线的，它就夹在这上面。那我等一下会测试它真正的录音的品质是怎么样。好，然后它的接口是 USB-C，USB-C 就是说你可以连接你的这个手机哦，这是安卓手机，你就可以这样接，然后这样打开电源之后，它自己就会配对了。比较厉害的地方是说，它结合了这一个遥控器。这遥控器有什么厉害的？你注意看哦，它这遥控器上面有很多的这个音效，什么那个什么谢谢啊、掌声啊、什么关注啊，就是一些罐头的一些音效。它把这个音效卡的那些音效跟这个领夹式的这个麦克风全部把它整合在一起，好吧？我们来先试试看怎么使用。那我现在因为要做这个功能的介绍嘛，所以我还是只能用 Rode 的麦克风。等一下最后的时候，我会实际用这个来做一个录音的这个效果。那你来评断看看这款的音效到底如何？它可以收纳在这个盒子里面，还可以充电。这边有这个 USB-C 的接口，你就可以充电。你就不用再东接一个西接一个，像那Rode就没有这样的一个盒子，就不太方便了。这样接起来，它这样就在充电了哦。好，那怎么使用呢？我先用这个安卓试试看，这个安卓手机。安卓手机啊，很简单，你就把这一个 USB 把它连接到它的屁股这样子，然后我就随便接一个试试看。这个把它打开电源，打开来。哦，这个灯，然后你看它这个灯，你看有配对，配对就会固定了，就不会动了，这样子。它适合用在任何的一个 APP 啊，所以我就用一般的照相机的 APP， 哦，这样子。然后这个我可以按录音，现在透过 USB 的麦克风，哦。然后呢，我还可以加这个音效，谢谢，还有这个掌声、笑声，欢迎光临。大概的音效就是这一些啦。那上面还有一些什么消除原声啊，这些我就没有试了。大概就是可以透过一支遥控器，你走到哪边就可以压来压去这样子。好吧，那我们来实际播放出来。好，播放的时候你就把这个给拔掉，我们由这个手机的喇叭直接播出来。现在透过 USB 的麦克风，哦，然后呢，我还可以加这个音效，跟笑声。接下来我要将这个接收器啊连接到你的电脑。电脑大部分都还是这个 A 的接口，所以啊，我就接一个 C 转 A 哦，接进来，然后我把它连接到你的电脑这样子。好，然后呢，我现在的麦克风还是一样是挂着这个有两只，一个这是我现在录影的麦克风，这个是我要测试的这支麦克风的声音这样子。好，然后你就可以到这个 OBS 去做一个测试看看啦。然后我就抓这个 Audio 就去抓这一个 USB 的麦克风，抓到了。我把扬声器先打开来，让你听听看声音是怎么样的。把扬声器打开来，好 ，Hello， 好看就有了。因为我把扬声器打开来，所以会有回音。好，我们再试试看笑声。好，然后再用那个打救。好，这样子，掌声，大概就是这样子。这可以用在你的这个那个 OBS 上面的直播啦，还蛮方便的。接下来啊，我现在是实际连接这一支麦克风，然后我用这个音效来
实际录影看看，也就是说你在直播的时候声音就是这样就对了。好，我再播一个这个掌声，好，笑声，还有那个救命，再一次掌声。也就是说，你在做直播的过程中，你可以拿着遥控器啊，然后看当时的气氛怎么样，然后就按遥控器的音效这样子。好，欢迎光临。